Hello everyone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Today's story is about 谦虚的欢欢。森林里，动物们都住在一起，相亲相爱，相互帮助。大猩猩欢欢是森林里的医生，动物们都非常喜欢它。小熊家的葡萄熟透了，他摘了一篮来到医院。小熊对欢欢说，你是森林里最无私奉献的，我要把葡萄送给你。欢欢谦虚地说，小兔护士才是，她总是细心照顾病人。于是小熊把葡萄送给了小兔。小兔觉得鸽子姐姐总是为大家送信，最伟大了，便把葡萄送给了鸽子。鸽子很钦佩老虎，又把葡萄送给了老虎。老虎想起上次自己受伤，还是欢欢救了自己，就把葡萄送去给欢欢。动物们知道葡萄又回到了欢欢那里，都觉得谦虚的欢欢最该得到葡萄了。欢欢吃着葡萄，想着大家对自己的关爱，他觉得心里甜丝丝的。帮助星葡萄奉献谦虚故伟Thanks for watching. Don't forget to like, comment, and subscribe.